非常感谢魏千峰律师他这么忙答应接受我们的访问。那这是有关他的一篇文章，这篇文章将在台湾人权学刊第3期刊登出来。这篇文章是有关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设置的问题。这个问题在台湾已经争论了非常多年了。那是不是请魏律师先把他这篇大文的这个内容跟他的主张简单的做一个说明。这篇文章写的非常的好，是这几年来少见的一篇有关讨论国家人权委员会设置问题的文章。魏律师。谢谢黄某老师我这篇文章是写我们为什么要设置，我们为什么需要国家人权委员会那当然知道说我们在写一篇论文，大家会从 why 就为什么，还有 what 它内容是什么，另外一个就是 how 它怎么运作那我当时被我们人权中心邀请写这篇文章的时候，他并没有说对我说一定要从哪一个角度写。那我的那个切入点是有为什么要涉入？那为什么要涉入的话，在我们台湾一个特殊的问题，就是说在2009年的12月10号，我们开始两公约施行法开始实施，然后实施了快2年多那坦白讲，它的成效并不好。那成效为什么不好呢？有一个很特殊的就是，我们是先就是把两人权公约就公民政治权利国际公约跟社会经济文化权利国际公约把它国内化但是我们并没有同时设立一家国家人权委员会，也就是说没有一个专责的机构，一个独立的专责机构，那么也没有一个足够的人士跟这个经费去支持，所以像黄某老师也担任过总统府的人权咨询委员会，那我也担任过行政院的人权促进小组，成效都很差，经费是少的，可能1年几百万那各方面的运作都很不理想所以台湾的特殊问题就是说我们是先把两人权公约这个国内化，可是我们没有一个独立专责机构去做发生一个东西，那这是台湾的特殊问题。所以我觉得说当然我们像廖福特教授他国家人权委员会写了很多论文，也出了专书那黄墨老师也介绍很多，那国内的 NGO 团体介绍很多，那律师界很多朋友也介绍巴黎原则等等，大家都耳熟能详但是这些都是从国外的或是国际上的一些文献制度去推。那台湾最特殊的就是我们没有这样的，我们两人权公约已经国内化，可是在行政机关这个法院还有一般人民的人权文化还是没有进步。那侵害人权的这个情况没有因为两人权公约国内化而进步，然后法院的救济也没有，所以我是从他的一个实践去检讨。那检讨大家都知道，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没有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设置那从这个地方来的话，我又开始想到，就是说，我们就引进了一些国外的一些例子那你这个国家人权委员会大概有哪一些那我就是把这个巴黎原则的部分把它做一些说明那另一方面就是引进了一些国家的例子尤其是亚太国家的例子，像我们比较类似的南韩当然是被台湾做比较不管是在政治经济各方面都跟台湾的这个社会的一个背景非常相像那另一方面我是用了一个国内台湾比较少介绍的印度跟印尼那我是觉得我们台湾长期就是会介绍美国的
日本的、德国的，或是欧盟的啊。那刚好在两人公约的这个国家人权委员会这个议题上呢，美国、日本是世界上少数民主先进国家没有国家人权委员会的啊。其实并不是像有些学者讲说，只有新兴国家才有设置国家人权委员会啊。我的统计是大部分的国家，不管是自由国家、部分自由国家或是不自由国家，大部分都是有国家人权委员会。是刚好美国、日本没有啊，就像是废除死刑。民主先进国家做这两个国家没有哈，你不能说大部分国家都没有废除死刑，其实都有哈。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亚洲至少亚洲比较清楚的就是有国家人权委员会。那台湾的文献比较少介绍的，我比较关心的像印度它是一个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国家，它的国家人权委员会怎么组成，它怎么运作我的文章也做一个介绍。那另外一个是印尼印尼也是一个非常特殊那印度跟印尼不太一样，因为印度的司法是蛮强的，那印尼的司法是蛮弱的这个地方也是说明一个事情，一个国家人权要进步，不能只有靠一个国家人权委员会还要有司法机关印尼的司法机关就很弱但是印尼它有一个很好的，就是说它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在印尼它在那个1993年慢慢民主化的时候，它就蛮有地位的当然，它也有很特殊的就是华人的问题如果站在台湾也是个华人国家里面它对华人人权相当的一个说明所以我的文章大致上就是讲从这几个角度来看就是说需要一个独立的这个专责的国家人权委员会然后当然它的初期的我同意黄默教授讲的，可能要着重在弱势民主的弱势族群的生存权，还有转型正义这方面来做当然台湾应该早一点是国家人权委员会。那么好不容易的两人权公约的实施效果不彰，如果有国家人权委员会赶快设置，我想会有相当大的这种改变。那这个魏律师从这个亚洲的情况来谈那也有国际社会的动向，我想这样的这个分析对我们是非常有帮助的同时魏律师又有非常丰富的这个实践的经验就在法庭这么多年来这个律师的这个经验。那你看我们的情况刚刚魏律师你也谈到说我们情况呢是比较特殊的你看我们的情况可能期待在今后几年还是马英九的这个任期内是一个巴黎原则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嘛？你的看法怎么样？当然是有可能但当然也有一些阻碍那我认为这个倒不是国民党政府或是民进党政府的问题。我想站在一个 NGO 立场，我们是比较公平的在看待蓝绿两党的政府。那这个核心问题就是说，不管是国民党政府或是民进党政府，他有没有把人权当作他施政的一个核心其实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也曾经看过在我们东吴不知道政治系还是人权中心当客座的一位德国学者，那个马高格夫对，他从法国来。对法国那个学，他还写了一篇他去年有出了一本《中华帝国》他把台湾现在跟郑成功的时期做个比较那他对台湾的评价很高他认为台湾一个很大的可以在全世界闻名的做最大贡献，就是我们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做的比较。我们虽然幅员比较小人口比较少，但是我们台湾的民主法治在华人社会是有相当的领先那台湾这一部分如果能够做得非常好有点像实验组跟这个对照组我们做得很好，不只是一种对中国来讲，不只是一种灯塔的效应
而且真正可以让他去说不得不要往这方面发展哦。那我觉得如果说是不管是国民党政府或是民进党政党怎么轮替，如果他真的有想到，真的把这个人权民主人权放在他施政的核心，我觉得马英九政府他要建立他的历史地位，或者是说民进党未来如果是国民党的总统继任，或是民进党再一次政党轮替，都是有可能去这个建立国家人权委员会。可是另一方面，阻碍是什么呢？就是说我记得陈水扁总统的时代，当时有很多人在这个呼吁要建立国家人权委员会，包括黄默老师，包括我们在很多的杂志报刊都这里吹。那当时那个陈水扁总统的一些法政幕僚给他的一个讯息是说，因为政府要精简人事所以不宜设置多设置一些国家机关要花很多的费用。当时好像这个因素，后来没有建立可是这个问题是这样，国家应该，如果国家浪费的东西，当然是要节俭。我们台湾有很多文资馆，有一些不应该浪费的一些，应该要节俭的就要节俭。可是一个制度如果对国家很重大，但是它费用并不是那么多，我想国家人权委员会建立了不起就花个几亿，顶多就1年就10亿，所以在整个中央政府的预算其实并不高了那但是可以对台湾做很多事情就像是我们大家很知道的这个奇美的创办人许文龙先生，他的书我也看了因为我常喜欢看人家传记他也提到，他认为其实不是这样，他的观点，一个有远见的企业家，他就讲说，政府有些东西要省，但是应该建立的就是要建立。我觉得国家人权委员会就是要建立，所以不管是马政府马总统在最后几年的这个任期，他如果真的要历史地位，或者是说以后的国民党的未来的总统，或是民进党政党轮替后的总统不管是蔡英文朱立伦或者是苏贞昌，或是任何一位，我认为我都很期待，不要再用人事精简这个因为其实花不了多少钱那你只要节省一下浪费的那钱，就可以建立一个很好的一个国家的制度所以我是乐观其成，但是也是审慎的去看待它。我想那个经费的问题看来是个假的议题了因为你看我们并没有说不能这个裁减政府的机构问题就是说是不是需要这样的一个新的一个组织那我想假如民间社会能给政府比较多的压力，我想是有帮助的这几年来你写了不少文章，猪发生的作用，对政府猪发生的作用那最后一个问题这一个不占你这么多的时间假如有可能设置国家人权委员会8例原则的，那你想可能设在哪里我读你的大文，我得到印象是你是比较倾向设在总统府，这也是有些这个民间组织也是当年我们这一个民间的这一个联盟这样的主张是那当有好些学者当然是像这个不孝是国家人权委员会我想刚才我们谈话当中也提到是好些从欧洲从哪里回来的学者。那李念祖律师他在我们这一期也有一篇文章是跟你同时刊出的，跟你的文章是主张在监察院把这个国家人权委员会设在监察院。那您能不能就这个问题发表你的看法？就是说应该设在哪里？我想李念祖的律师的那边大众也看过，那当然他就考虑到说，因为监察院也有在对政府公权力的实施他有在监督在弹劾纠正
那监察院内部有一个人权委员会啊，那可能他也考虑到政府的精简啊人事精简的问题，所以他是建议说是不是在监察院监察委里面多几位然后来负责人权委员会国家人权委员会这样。那当然这是也是一个说法。那李彦祖律师他也用了很多宪法的这种诠释学的角度去写这篇文章但是他这个文章是有一个问题因为监察院包括他这个文章也显示出来，即使用监察院去设立国家人权委员会，他的职权也不太可能跟巴黎原则的国家人权委员会一样，因为监察院基本上是针对公权力的实施的。那当然侵害人权的不只是公权力，包括大企业包括人与人之间都可能会发生，所以这一部分就很难去涵盖所谓的非公权力的这一部分那何况是你如果用监察院要设置国家人权委员会，你势必要到修宪这个地步，因为宪法里面就有把监察院的职权就弹劾纠正等等弄的就对国家行政机关的弹劾纠正等，他讲的很清楚，也很限制所以他不太可能跳出去跟所谓的巴黎原则的国家人权委员会一样，就是除非是修宪，不然的话是有它的困难度。我看我的结论是这样。那当然比较有可能是在总统府，就刚才黄老师所讲的说总统府，因为我们总统府的职权并没有这样限制，而我们的总统府有很多机关，其实它也是总统府下面设置的，比如中央研究院它就是国史馆它就是这个总统府下面设置的那宪法里面没有那么限制那么大。那中央研究院我们都知道是全国最高的学术研究单位那国史馆是国家历史这个非常崇高。那如果你在总统组织法里面修正，它不需要修宪，而是总统府的组织法修正然后加一个国家人权委员会，然后再参考所谓的我们国家通信传播委员会 NCC 那个，把它的这个人员的来源它的职权的独立各方面再把它加以规范的话那我想就可以来减少这样的一个问题。那至于说是不是总统府设置之后他就去干预，我想应该是不会的因为你如果用法律把他的独立职权，他的这个所谓的国家人权委员会的委员，他的来源的比例就像很多国家，像印度南韩很多国家它都有，包括弱势族群的NGO 的学者专家比例都弄出来他的职权怎么样。那我们台湾也很多立法例，包括公共电视包括这个国家传播委员会都有这样权利。我想不至于说总统不去控制不去干预，那他也不敢留这个历史骂名所以我想这个问题可能由总统府来设置，会是比较符合我们想要的国家人权。好，非常谢谢韦前锋律师我想我们台湾人权学刊第3期有这2篇大文，然后又邀了廖普特教授跟苏有成律师来做评论我希望可以对这个争论有所澄清，也可以引起比较多的读者的注意，引起社会的注意。非常感谢韦律师你这么忙还答应我们来这个访谈，谢谢。